我是来本地是18年青年，11月3号出去高雄站，10:55，首班车是3178次，经由3000号后里的区间车，在等待进站，下面方等都点到，预计关好的里面，一定要拜拜。3178次经由3000号后里的圈车，在等待进站，应该是微笑号圈车，一带微笑圈车。谢谢观看，如果想看好的你都点不到一起观看，这个是这样吧。以免发生危险。3178是进入三千卡后里的圈上，要等下进站，如果想看好的你都点不到一起观看，这个是这样吧。3178已经有三线刚好的区间车，来了一带有小圈了，那等等还要进站了。刚才相片口的灯都点不到，就刚片，还有个是人吧？三线开往后里区间车，请到2A月台上车转向。开往后里区间车，车到第 A 位台等车，没有是这样。3178进入三线口后里的圈了，一带有小圈了，一带有小圈了。遇见你几次啊？185、0-3、1849，一带有小圈呢。哇，这组每一天都遇到哎，对吧？奇怪，这一个礼拜，那个10次有9次会遇到这些海对吧？谢谢观看，留下片刻等都点不到去观看。3178进入三线号后里的，因为850-3849，一带有小圈了。谢谢观看，原谅，拜拜。又是这一组对吧？谢谢观看，原谅，拜拜。